高雄市要成立全台湾头一间台语实验小学，这个消息一出来，引起真侪母语家庭的讨论。高雄市教育局会选罗德这间国小，是因为这学区的居民甲囡仔主要拢是讲台语的，所以这家长大多数也拢正支持学校转型做台语小学。即马就爱等这学校的校部会议通过，才会正式对外公布。下晡时啊，坐坐学生囡仔咧拍球运动，即间伫罗德嘅学校，就是教育局初步选定要伫遮成立全台第一嘅台语实验小学，在地附近家长大多数拢表达支持。啊，未歹啦，即种嘅推动，互囡仔嘅学习咧，吼，台语会晓讲台语安尼。像阮有时啊，拢用台语甲囡仔。耍一挂好耍的游戏啊！这间学校目前学生拢总有六十外位，社区居民表示讲，这个囡仔拢是甲阿公阿妈带做伙，自然会晓讲台语。即马新立台语实验小学消息传出来，已经有母语家庭的家长准备要甲囡仔送来遮读册，甚至讲嘛有北部的台语家庭，你讲啊，做欣赏咱高雄人，就是啊，恁高雄人总算会当有台语家庭嘛，讲到底伫倒位，紧甲我讲，我明明年还是啥物时阵，就是拍算要全家伙啊，就是。规家伙就是迁来高雄。未来台语实验小学所有课程拢用台语来上课，就家长会烦恼。譬如讲数学、自然课用台语，敢会教袂好势？台语老师认为讲，若是拄到专有的名词，会当用华语来解说。主要爱营造全台语的环境，和学生开嘴讲台语。啊，其实课程内底会当讲台语，其实伊嘛是有专有名词的部分，咱就会当用华语来讲。安尼其实无大会影响到学生。教育局表示，本土教育委员会找真侪间的学校评估，才选定落地的这间学校。不过，也是要等到学校校部会议通过，才对外来公布。按说明年高雄台语实验的学校就会当正式开课。记者张宇辉、柯昭荣高雄。